嘛。皇冠的 PPT 能响，很多人都看到过。现在我带你们拆下来看什么问题？我们拆来看一下里面是什么结构。如果发动机机油不好啊，积碳过多的话，就容易导致它磨损。它里面就是一个定位，还有一个小的限压阀。我们现在拆下来看一下，里面就这个简单的这个东西。我们拆下看这个怎么工作的。它调节进气的通过这个来调节啊，调节多少度的时候就通过中间这个轮用油压来调节这个角度。如果它下面这个限位器快的话，它就会出现异响，哒哒哒这种异响。我们拆起来看一下下面这个限位器是怎么样的。这个有个油压限位器，当油压一顶住的时候，它就缩回去，然后油压一退的时候，它就这样弹下来，弹下来它就固定在这个位置。一般出现异响的话，都是这个磨损，还有这个位置的这个孔磨损。它这个位置磨损的话，它就卡不住了，这东西就卡不住。启动的时候，它就会转来转去，这样子，哒哒哒哒这样响。搞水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点赞关注，拜拜。